傳統攝像頭安裝相對困難且安裝成本高，亦導致唔少複雜區域缺少對應嘅監控手段，容易引致安全事故且不易追查。智天寶移動式智慧工地安全系統係智天寶最新推出嘅有關移動式智慧安全工地嘅系統 Mobile Smart Site Safety System 4S， 配備移動監控小車，具備可靈活部署嘅特性，可將移動監控小車臨時部署喺區域嘅重點或難點位置。單個可移動攝像頭可替代多個固定攝像頭，大幅降低硬體同埋安裝成本。系統可根據客戶嘅要求或應用場景，定製以上等17種功能，可滿足大部分場景嘅監控需求。管理人員可通過系統快速查找部署小車嘅位置，點擊即可睇到多個監控嘅實時數據，並支持多地點監控同時預覽嘅功能。點擊選擇需要查看嘅攝像頭，就可以同時查看到多個地點嘅實時畫面。後台可隨時設定攝像頭嘅監控角度，同埋自定義巡航路線，以滿足全時段、全方位監控嘅需求。同時，攝像頭支持多種 AI 識別功能，例如煙火檢測報警功能。攝像頭會捕捉並保存區域內所有煙火報警記錄，系統第一時間提示管理人員查看對應嘅報警畫面。報警信息亦會同步發送到管理者手機上。通過攝像頭可監督人員嘅安全行為，例如安全帽檢測等。如果人員未按要求佩戴安全帽，就會觸發系統警報，並第一時間通知管理者。通過報警信息，令管理者可及時提醒人員糾正。所有報警信息都會分為待處理同埋已處理事件，以供管理人員快速查看並分析報警事件，提升工地安全意識，預防緊急事故嘅發生。系統會自動備份所有報警畫面，供管理者隨時查找並查看。有啲密閉空間可能存在有毒氣體，需要嚴格管理人員嘅進出。通過喺入口處設置門禁機，只有被授權人員先可以進入，可杜絕因無關人員進入而導致嘅意外。後台會記錄進入人員嘅打卡同埋進出情況。如果有工作人員喺規定時間內冇離開，滯留時間過長，會被系統標為紅色。管理者需立即向人員確認工作情況，避免人員受困於密閉空間內而錯失救援。智天寶移動式智慧工地安全系統適用於安防、工業、城市管理等多領域，可根據安全需求隨時動態調整位置，幫助管理人員更好地解決所有安全性問題。